今天我们一起来分享白百合的故事，一起来听。每个男孩都有自己的梦想，我曾经无数次幻想过要成为某个人的盖世英雄，踏着五彩祥云而来，于纷繁世界中拯救自己心爱的女孩。正午阳光新剧《欢迎光临》里，这是男主角张光正对爱情的原始期待，但当他和女主角郑有恩初次相遇时，一切都改变了。那个寒冬深夜里，与传统的英雄救美模式不同，白百合饰演的女主角在她面临尴尬处境时成了拯救她的盖世女神。这次白百合演的是面硬心软的空姐郑有恩，口条犀利刻薄，内心却很柔软。从失恋33天里的黄小仙到欢迎光临的郑有恩，白百合是女主，则是嘴皮子利索，倔强不服输，带着点劲儿的感觉。而白百合本人这些年从票房灵药到口碑滑铁卢，如今几度复出，每当她有了新动态，也总能成为观众讨论的焦点，真应了那句话，白姐不在江湖，江湖总有白姐的传说。白百合江湖人称白姐，有此浑号并非因为她的年纪。如果你仔细留意，会发现白百合出演的影视作品中，只要有明争暗斗的桥段，无论对手是谁，她总能占上风。电影《失恋33天》中，黄小仙遭遇闺蜜与男友的双重背叛，哪怕自己偷偷擦眼泪，也要在众人面前手撕渣男女争回一口气。前阵子上映的都市剧《我们的婚姻》里，沈慧星虽然是全职主妇，但她会为自己争取权益。我和你学一样的专业，受一样的教育，凭什么一说到工作就得你为主我为次？新剧《欢迎光临》里，白百合再次出演了嘴皮子利索的大龄单身女性角色郑有恩，一位长相、职业以及家庭背景都很优质的空姐。她漂亮，漂亮到黄轩饰演的酒店门童张光正只见了她一面，念念不忘大半年。商务舱顾客指定要她服务，从而找借口给她联系方式。同时，这朵玫瑰带刺儿，因为性格犀利，郑有恩被原来从事的模特行业排挤，改行当了空姐。成为空姐后，如果有同事向单身的她炫耀自己婚姻美满、儿女双全，郑有恩则会抛去一记冷眼。结婚多幸福呀，就跟海滩上抢着救生艇似的，生怕别人上不了岸。这么多细节图，看着像刷淘宝似的，准备把孩子卖给我呀。语速快，说话刻薄且一针见血，独立又倔强，是白百合最为常见的荧幕形象。编剧透过郑有恩母亲的角色解释女儿为何一直单身，在她眼里异性都是小爬虫，长得好看的嘛小白脸，长得不好看的嘛流氓犯，有钱的嘛暴发户，没钱的嘛小瘪三。这段金句被营销号疯狂转发，但如果你以为郑有恩只有漂亮刻薄就错了。欢迎光临开播以来，观众对男主角的死缠烂打多有争议，但对白姐演的郑有恩却颇多好评。郑有恩看似刻薄，也会对遇到困难的同事施以援手，追求者众多，他不会对有钱人另眼相看。当富二代提出要开玛莎拉蒂送他时，他只一句，如果你把玛莎拉蒂拼全了，我就跟你走。他也不会被贫穷的男主角道德捆绑，当男主角告白，我没钱没房，可是我要追你时，他讥讽对方，你说的可真恳切呀，好像我不答应你我就多嫌贫爱富似的，以退还衣服的名义让男主裸身被关进商场卫生间。郑有恩未必做得对，但观众们一致认为，终于有女主角做了我想做不敢做的事儿。这是白百合式女主的魅力，颠覆了传统婚恋关系中处于被动的女性形象，像生活中常见的都市女青年们，独立骄傲不愿低头，她们有脆弱的一面，但哪怕咬碎牙往肚子里咽，也绝不在外人面前显露半分软弱。一众女明星中，白百合的长相与演技算不上多么出挑，比起章子怡、周迅等70后花旦，她缺少真正站得住脚的作品，又无法超越后辈85、90后小花们无可挑剔的外形样貌。但白百合挑的角色贴合自身，接戏有明确定位，让年轻女观众们很容易带入自己。2010年，白百合一度被看作票房灵药，失恋33天成本不足1000万，票房超过3亿，捉妖记票房超过24亿，打破内地影史票房纪录。而滚蛋吧肿瘤君让白百合演技口碑上升，
获得了华表奖优秀女演员与电影导演协会年度女演员奖。一部接着一部以年轻女性为主角的作品，让她成功变身内地小妞电影代言人。所谓小妞电影，是指以年轻女主角为核心，以都市恋情为主角的类型电影。直至如今，小妞电影的百科页面上放的依旧是白百合的照片。那些年白百合事业突飞猛进，鲁豫有约采访她的那期主题写的是票房花旦，很多人看好她的未来。电影行业人士称，白百合是最早有望成为百亿影后的女演员。如果没有发生那件事，白百合的职业高光多半能维持更久一些。2017年的出轨门事件成了她事业上的分界点。那年四月，卓伟拍到已婚的白百合与年轻男性在泰国泳池边约会，戏水的过程中，她用手指戳了戳男方的敏感部位，那是八卦狂欢的年代。卓伟的报道一出，白百合因为这个动作，公众形象跌至谷底。后来还是前夫陈羽凡做出回应，称他与白百合已于2015年协议离婚，为了孩子一直没有向外界公布。陈羽凡后期因吸毒成了劣迹艺人，但他在宣布离婚时说的那句一日夫妻百日恩，不能携手白头，荣辱仍将与共，的确给彼此留足了体面。比起那些离婚后立马撇清关系甚至撕破脸的公众人物，这句话堪称娱乐圈明星宣布离婚的话术样本。既已离婚，那么对于白百合的出轨指证便不成立。但随后有人翻出，两人在2016年时仍以夫妻的身份上综艺拍杂志封面。按照陈羽凡给出的时间线，此时两人已经离婚，有欺骗观众之嫌。公众人物离婚后应该第一时间公布吗？这个话题成为白百合出轨门事件后的第二波舆论焦点。锵锵三人行曾对白百合离婚做出点评，除去双方感情外，夫妻也是利益共同体，两人是否宣布离婚牵涉的不止双方感情，还有彼此与团队的共同利益。舆论喧嚣过后未必风头，白百合逐渐淡出公众视野，零星也有些作品上映，水花寥寥。被困在负面绯闻里的白姐也不得不面临另一个难题，时过境迁，今时不同往昔，作为小妞电影代言人，她已经快40岁了，总不能演一辈子小妞，转型不顺成了她迫在眉睫的难题。前些年她尝试了不同类型的影视剧，绑架者、外科风云、妈阁是座城，到了近两年，白百合也出演了独居女性题材电影门锁、全职主妇题材电视剧我们的婚姻。白百合的每部作品上映都会被贴上这是她的复出之作，但每一次作品口碑和热度都效果平平，此时她又会被媒体讥讽为无效复出。新剧《欢迎光临》中郑有恩一角倒像是平衡了白百合早年电影中的倔，与如今年龄增长后的沉淀，让人们感叹熟悉的白姐又回来了。白百合曾在不同场合里强调多次，她在现实生活中并非黄小仙或郑有恩这样的女孩，但根据她的种种人生选择来看，这些角色确实像她性格中的部分缩影，独立、随性、飒。12岁那年，白百合的父母从青岛送她来北京上学，读北京舞蹈学院附中。离别时刻，白父白母眼中充满了不舍，唯独她毫不在意。白百合称，那一刻自己已经做好了独立的准备。16岁，他被邀请去张艺谋执导的剧组试镜。刚开始，白百合直接拒绝了这位大导演，给出的理由很实际，反正试不上还耽误回家。白百合的母亲要求他参与试镜，他这才去了现场。那次试戏，没有表演经验的白百合落选了，好在他也得到了张艺谋对他未来职业方向的指导，考北影中戏当一名科班演员。张艺谋眼光独到，白百合考上了中戏，成为了一名专业演员。大学期间就拍过《与青春有关的日子》，后来她的演艺事业几经浮沉，却也真正红过。在《与青春有关的日子》里，白百合与陈羽凡相识，那时她还在上大学，陈羽凡已经是红遍大江南北的羽泉组合成员。白百合大学刚毕业，没有进入演艺圈，反倒早早结婚当了全职太太。她提到当时的选择，没有丝毫后悔神情。我遇到了自己爱的人，我要嫁给他，他很忙，我想当一个全职太太，安心地照顾他。
当了2年全职太太，白百合发现全职主妇的生活显然没有自己想象的那样美好。她每天需要买菜做饭以及照顾家人，自嘲成了家里的居委会主任。她之所以结束全职主妇生涯，理由是我觉得不酷了。于是白百合再次转换生活重心，放在了演员的本职工作拍戏上。她算是很幸运的演员，接连演了几部戏后遇上了失恋33天。后来的6-7年里，白百合在娱乐圈一路顺风顺水。由于不喜欢走红毯，也不喜欢被采访，她曾给很多媒体留下不近人情、耍大牌的印象。有时记者问到冒犯她的问题，白百合甚至会当场反击，一度在媒体圈内名声不佳，被称作采访时脸上写着滚的女演员。冯小刚在跟她合作完私人定制后，评价白百合为风格自成一派，她与传统意义上的女神形象并不契合，可以规划到偏门派。后来沉寂的这些年里，白百合也没有停下来，演戏之外她做出了不少新的尝试，成立虚拟电台和她说，与读者交流近期的生活体验，因轻松随意的穿衣风格成了兼职时尚博主。2017年最受争议的时刻，白百合没有出面为自己辩解，而是在社交平台上默默同步了一篇自己曾在星光演讲上讲过的演讲稿。这篇演讲稿中，白百合分享了她对身份标签的看法，以及自己对外界评论的态度。我做过家庭主妇，现在是职业女性，这社会上这样的称呼有很多种，小女人有什么不好？女强人得罪谁了呢？全职主妇就代表没能力吗？女汉子吃你们家大米了？这些名词其实都是别人给你定义的，人格的独立是自己定义自己的幸福。白姐以及她演过的白百合是女主角，不是年轻单纯的小妞，也不是万事不惧的大女主，微妙地处于二者之间，或许与当代都市女性群体的画像不谋而合。30岁左右，拥有体面的工作以及养活自己的经济能力，他们的内心有着小小骄傲，自尊被放在重要事物排序的第一位。即使不是人人都有黄小仙或郑有恩这样的犀利口条，想必女孩们也希望自己能在受到委屈时不再逆来顺受，而是勇敢地站出来说不，哪怕只是在言语方面获得短暂的胜利。至于我们的白姐，她才38岁，日子还长，遭遇失意后或许会迎来全新的下半场。白姐加油。